简单说，我就是个画画的人，我就是说啊，我能够做的大概就做一些客家文化的一些教材。啊，然后我们透过比较有趣的方式去让小朋友知道。走进屏东竹田车站，这里展示许多客家味浓厚的小东西，但是大家一下子就会聚焦在一本封面酷炫的客家漫画书和可爱的客家人物公仔上。对啊，然后画一些老人斑的。而这全都是出自艺术家张崇金之手。头巾是他的标准造型，道地的高雄美浓客家子弟，平时从事漫画教学，致力保存客家文化，还自创屏东县漫画局。很多人都真的认为说屏东县政府真的有设漫画局，我自封局长。最新的这一本《六堆风云传》是张崇金第四本漫画书，客观描述客家的历史故事。那我这个漫画呢，也没有特别去强调客家人了不起，闽南人就该死了，因为这两派的历史学家都会争论，那所以我尽量就用客观的立场。顺势也推出文创商品客家精神人物钟永公等公仔，北部叫义民爷，我们南部叫钟永公，其实都是同样的，都是为了保家为国然后牺牲的一些烈士。1992年，张崇金推出第一本客家历史漫画书时就获奖，还被对岸收编。第二本客家教材也再度受到讲座肯定。喜欢看漫画、收集公仔的他深知，这些都是吸引年轻人的方法。透过看漫画书的方式比较轻松嘛，因为一部记录性的历史会比较沉闷嘛，对不对？那所以我们就是透过这种比较简单的方式，然后让年轻人跟小朋友先入门。对于客家文化传承，他认为语言最重要，方式他也很有想法。唱外面唱的客家歌，那个什么龙喜利啦、龙喜利啦，大家都记得。他如果唱个客家歌，唱个客家歌的话，大街小巷播放，大家知道这是客家歌了。现在的张崇金不但创作客家动画，也希望更多客家子弟投入艺术，创造哈客风潮。因为在他心中，他认为现在的创新即是未来的传统。哈客的风潮一波波，张崇金站在浪头上，用漫画凝聚人心，用公仔吸引目光，紧抓住年轻世代，为客家注入活力。这份用心给了我感动时刻。